俄乌战场的情况又发生改变了，俄乌两军的火炮使用量正在下降，双方回归到了一战时的惨烈场景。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建少。在很多人看来，俄乌冲突从本质上看就是一场炮战，俄罗斯军队的炮火优势非常明显，使乌军的进攻和防御行动都遭受到了严重损失。但是这种场面或许是几个月前该有的。在当下的俄乌交锋的巴赫姆特，双方的交战甚至并没有大规模的炮火支援，更像是一战时的阵地战或堑壕战。据美国战区专栏报道，一名美国高级军官透露，由于各种原因，俄罗斯炮兵与乌克兰炮兵的对射比例正在下降。俄军从每天4到5万发炮弹的发射量，已经降到了每天数千发炮弹。俄军对乌克兰军队的火炮优势已经不那么明显了，而乌军发射的炮弹数量也在大幅度减小。造成这一现象的主要原因可能是多方面的：一是俄罗斯军队在后勤保障方面出现了问题；二是乌克兰炮兵在使用西方数字化火炮之后，可以进一步压制俄军炮兵的运作，因此呢，他们也不需要发射太多的炮弹。据统计，美军及西方国家总共向乌克兰军队提供了大约350门榴弹炮，即美国就提供了142门155毫米和36门105毫米榴弹炮。美国还提供了多达90万发标准的155毫米榴弹炮炮弹，以及3000发 M982 神剑制导炮弹，7000枚远程反装甲地雷系统射弹和18万枚105毫米榴弹炮炮弹。但是，即使美国及其盟友向乌克兰提供了如此多的155毫米炮弹，供应也不是无限的。双方都以不可持续的速度消耗炮弹。与俄军一样，乌军的火炮发射量也在大幅度的下降。西方和俄罗斯为了解决炮弹短缺的问题，都在世界范围内想办法。英国在向巴基斯坦采购炮弹，美国在向韩国采购炮弹，而有传闻说，俄罗斯正在向朝鲜采购炮弹。在炮弹供应无法满足需要时，俄乌两军就需要更好地控制炮弹的使用效率。俄乌两军在战场上炮弹的使用量有多大呢？可以从美军发表的一篇西线一片寂静的视频中看出来。在巴赫穆特的景象看起来与第一次世界大战时的方式非常相似。当一方决心向前推进时，才会通过炮击创造前进的机会。但是等军队到达目的地后，另一方也会展开炮击，并展开新一轮的反扑。战斗非常激烈，一些阵地要几度易手。巴赫穆特的野地里，乌克兰军人的尸体数量正在不断上升，一周就要死亡超过500人。随着冬天的到来，雪已天去，导致地面泥泞不堪。俄乌两军正在堑壕里煎熬，再加上双方火炮的发射量根本不足以帮助本方军队进行大范围的阵地突破，双方的战线仍然保持稳定。现在的问题是，从俄乌两军的作战场景，我们能看出什么呢？首先，俄乌两军的交战正在变成意志的较量。乌克兰的冬天对俄乌两军而言都是严峻的考验。要注意，他们的最大敌人可能会变成天气。有人说冬天的战场是俄罗斯的，也有人说是乌克兰军队的。现在看，似乎双方都没有绝对的优势。第二，由于缺少火炮支援，俄乌两军都没有大范围击溃对手的能力。乌克兰还是用海马斯打击俄军的后勤物资和交通节点，而俄军呢，则不断袭击乌克兰的电力设施，这可能是改变这场消耗战的最新样式。第三，俄罗斯军队似乎在利用巴赫穆特在消耗乌克兰的有生力量，正在重新夺取战场主动权，这一点值得我们进一步观察。总体而言，俄乌冲突的样式又有了新的变化。
这是一场从未见过的消耗战。俄罗斯打击乌克兰电力设施更像是高科技战争，而在两军对峙的第一线，更像是第一次世界大战，非常惨烈和残酷。每一方都在选择对自己最有利的作战样式，这就要看谁能够挺到最后了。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